感谢神，让我们今天早上来到教会。虽然天气很寒冷，但是我们在主里充满了热情。让我们用这样的心一起来敬拜我们的神。我们先预备心，一起来祷告。天父上帝，我们感谢赞美你，谢谢你赐下爱子耶稣来到这个世上，为每一个人改变每一个人的生命，赐给每一个人新的生命。主啊，谢谢你，谢谢你这丰盛的爱，丰盛的恩典现在临及我们。主，我们也为着还有许许多多的灵魂尚未得救，我们也恳求你的光，你的爱也同样能够照耀着他们，好叫他们能够脱离黑暗，能够进入光明的国度。主啊，叫我们能够一起成为众圣徒，一起来敬拜你。主啊，我们感谢你为我们降生，在你降生的时节里，主，我们要以一颗欢喜快乐的心来迎接你的降生节。主啊，也再一次来思想你在我们生命当中的意义，也让我们每一个人是能够活出这样配得这个救恩的生命。主，我们感谢你引导我们以下的时间，让我们的敬拜、荣耀、尊贵都要归给你。奉靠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因有一婴孩为我们而生，有一子赐给我们，政权必担在他的肩头上，他名称为奇妙测试、全能的神、永在的父、和平的君。他的政权与平安必加增无穷，他必在大卫的宝座上治理他的国，以公平公义使国坚固、坚定稳固，从今直到永远。万军之耶和华的热心必成就这事。弟兄姐妹平安。我们将以下时间交给亚萨敬拜团。弟兄姐妹，让我们一同站立，我们也跟我们身边的弟兄姐妹说：圣诞快乐，耶稣爱你。我们一起用这首诗歌起来崇拜，来朝见我们最亲爱的主。起来，起来。起来，全城中
们心中有没有充满欢喜快乐？因为圣诞节来临，耶稣基督今天降生，为你为我，让我们的生命是充满盼望，充满能力。我们一起拍手来唱这首诗歌，来宣告。我的盼望就在耶稣基督里，我的盼望就在耶稣基督里，在你里面满有平安，在你里面满有平安，生命的泉源，生命泉源就在耶稣基督里，要住在我里面，向世界宣告，世上一切更有能力，我不输这世界，我高举耶稣的名，我宣告在我里面有，我所拥有满有能力，有基督在我里面，有基督在我里面，我将光勇敢站立，有主在我里面，有主在我里面，没有惧怕的战胜仇敌，有主在我里面，没有惧怕的战胜忧郁，我宣告在我里面，比世上一切更有能力，我不输这世界，我高举耶稣的名，我宣告在我里面，有主在我里面，有主在我里面，没有惧怕能战胜仇敌，有主在我里面，没有惧怕能战胜仇敌，我宣告在我里面，你比世上一切更有能力，我不输这世界，我高举耶稣的名，将我们从污泥中、罪恶中救拔出来，主啊，我们感谢你，因为你就是世界之光，你是全人类的盼望。主啊，全人类所仰望的弥赛亚、救世主，就是耶稣基督。主，我们要大声地向世界宣告，你就是全人类的救主。主啊，愿全人类都能够归向你，万国万邦都要来敬拜你。主，谢谢你，也愿圣诞节，我们也为我们还没有认识你的家人、同事和朋友们来祷告，让他们的生命也都能够来就近这光，让他们的生命要得着完全的丰盛和更新。感谢主，奉靠耶稣基督的名，耶稣，你是世界的盼望。
一切黑夜。耶稣，你是道路、真理、生命。道路、真理和生命，黑的就像真有照永远。万国万民齐来敬拜。万国万民齐。得胜的君王，桌面万国万邦都要来敬拜你。献上感谢，主，我们愿你的名配得你当得的荣耀。主耶稣，我们感谢你的降生，因为这件事情改变了我们每个人的一生。主啊，让我们时时的感谢赞美，也思想你对我们所做的一切，让我们活出你十架救恩这样子的生命，因为我们不再是我们自己，我们是属你的。恳求你让我们在这世上，我们高举你的名。有时候我们真的要向你说，主啊，在这世上要做一个好的基督徒真是不容易，但是谢谢你常常给我们力量，在我们遭受别人的责难，或者是一些别人不能够理解的事，我们要去坚持的时候，我们知道你与我们同在。主，因为在我们里面的比外面的更大。主，因此我们知道我们在这世上的盼望是单单的在乎你。主，求主你让我们可以看见我们有所在乎也有所不在乎。主，我们在乎你的眼光，我们在乎你的看法，只要是你所看为喜悦的事，我们就去做，我们就去说。求主你帮助我们，叫我们能够有这样子的勇气，我们在这世代为你做见证。即使我们常说这个世代弯曲悖谬，但是我们要在这里为你发光。
求主你在天上垂看我们所做的，我们所说的，为了要荣耀你自己的名。谢谢你，感谢你，赞美你。在今天的早晨，我们再次的将我们自己的生命交给你，愿神你自己再次充满我们，在我们再次坚定与你所立的约定，我们是属你的。谢谢你，感谢你，我们将感谢祷告奉靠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弟兄姐妹请坐。以下献诗雅莎诗班为我们所献的诗歌是有一恩手。感谢神，我们在世上不孤单，因为有一恩手带领我，但愿这是我们生命的写照。今天的经文在路加福音第二章八到十四节。路加福音第二章八到十四节。在伯利恒之野地里有牧羊的人，夜间按着更次看守羊群，有主的使者站在他们旁边，主的荣光四面照着他们，牧羊的人就甚惧怕。那天使对他们说，不要惧怕，我报给你们大喜的信息是关乎万民的，因今天在大卫的城里为你们生了救主，就是主基督。你们要看见一个婴孩包着布卧在马槽里，那就是记号了。忽然有一大队天兵同那天使赞美神说，第十四节，我们一起来念。在至高之处荣耀归于神，在地上平安归于他所喜悦的人。今天的主日信息就叫大喜的信息。我们将以下时间交给李三春牧师。我们所亲爱的各位弟兄姊妹早，我们能够在一个圣诞节的里面，我们来领受这个大喜的信息，是关乎
我们每一位的，因为他是关乎万民的，好不好？我们就一起预备我们的心，一起来领受神要给我们一个大好的信息。是的，主，我们知道我们每个人都需要你的救恩，每个人都需要来领受你那大喜的信息，是关乎每一个人的，关乎万民的。主啊，早晨你再次要向我们说话，因为有一个大好的信息要给我们，有一件的礼物从天而来，是耶稣基督你的救恩，你本身自己就是那最好的礼物。好了，我们能够来领受这个礼物，也能够把这个好消息能够去传扬给我们四周围的人，能够得到这个救恩。引导我们一下的时间，我们能够听到这个大喜信息，我们就欢喜来领受，我们也能够去回应你的一个大喜的信息。引导我们一下的时间，我们感谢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啊，是的，每一年我们圣诞节都很忙碌，但是我看到是神的喜乐啊，就在我们当中。不知道你今年圣诞节收到什么样的礼物啊？但是我们知道，我们要去思想，我们圣诞节这是一个最好的时机，就是什么？我们来领受一个大喜的信息，也能够去传报这大喜的信息。那我们说这大喜信息是什么呢？啊，有人说啊，圣诞节我们可以去怎样？哇，一个圣诞大餐，对不对？我们可以去吃喝快乐，对不对？但是现在人都太丰富了，都怕吃太多，都这个要送这个东西要给你吃，就像我们在办公室啊，常常有什么又有谁生日啦，什么又有小孩子的满月啦，或者是什么结婚的喜饼，对不对？常常就来，常常就会说，给某某人啊，不要。怕吃太多，怕那个太胖了哈。但是我们看到，不是圣诞大餐，那是什么？那是圣诞派对吗？也不是，因为狂欢之后，真的有很多的遗憾，很多的失落。这个也不是我们所谓的大喜的信息。那大喜信息是什么呢？可能对不同的人而言有不同的一个感受可能对学生来讲怎么样？哇，不用上学多好，对不对？不用考试多好哈，但是当这些真的国中升高中不用考试的，现在好不好？现在你去问国三的这些家长，这些学生他们很茫然，他们不知道现在可以升高中，居然可以不用考试哈，但是他们会有很多的压力，他们要可以补什么补什么，要看谁的当志工的时数比什么才艺要比很多很多东西比你有去竞赛，造成很多的怎样，很多的压力不但是升学不用考试，没有减轻学生的压力，反而造成更大的压力。那对上班族来讲，哇，可能是怎样？哇，年终可以怎样？哇，可以年终奖金可以加发好几个月，对不对？像某某大企业公司但是呢，很多时候哇，我们的公司又小，然后今年业绩并不是那么好，那可能你会失望，可能今年你可能老板虽然答应你如果业绩好的话会加薪，可能今年业绩还没有达到那么好的业绩，可能就加那个加薪的这个年终奖金，这个可能你就要失望了那对这些家长对家庭主妇来讲，哇，可能什么新光三月有周年庆，有大打折，对不对？哪里有好康好料的，对不对？哇，都会去传报就像我们就有一个同工，哇，他什么时候新光三月在哪个店有什么打折，有什么免费兑换什么赠品他都知道他都会传报我们那可能对父母亲而言，小孩子怎样变乖巧了很听话了，哇，可以怎样不用催逼他，就可以回家可以马上做功课，马上读书或者是怎么样，他可以考上理想的学校，哇，他最好怎样，哇，毕业之后能够找到好的工作，这对父母亲来讲肯定是最好。可能父母亲来讲，哇，可能孩子已经哇到了适婚年龄了，哇，可能怎样，哇，可以遇到一个怎么样理想的对象，哇，最好怎么样，今年结婚今年已经好几对结婚了哇，然后呢，明年又有好几对结婚了，然后呢，就有的父母说希望我的孩子呢，已经到了适婚年龄了，希望他。明年就能够怎样，
你要遇到好的对象，明年就能够结婚哦。可能我们当中有人哈，他会很喜欢，对不对？我们特别是我们的大家长哈，他们就会啊、哦、很高兴他们的孩子能够听到他们孩子有交往对象啊，就已经很高兴了。如果说哎，孩子能够有一个能够一个哎婚姻能够有一个对象能够定下来，哇，他们会更高兴，对不对？这是我们来讲，我们都很希望能够听到一个大喜的信息。啊、哦，给我们高牧师告诉我们，他们哎，他们会听到孩子有对象要结婚的话，肯定会很高兴哈、哦。那我们马大牧区就哎，今年已经有很多位他们的孩子已经结婚了哈、哦。明年我们又有很多啊、哦、要结婚的，然后更高兴是有一位啊家长，他本来很担心他孩子的婚姻的，就怎么样一个大转变，他们孩子决定怎样。年底是29号，他跟他的未婚妻都要受洗，然后面临举行婚礼，这对父母来讲是非常很大的一个安慰。好，那我们说，哎，我们的大心意是怎样？我们能够中乐透，对不对？哇，然后中乐透，我们的教会建堂的基金就有了，对不对？啊，但是呢，这些都是不切实际的一个盼望哈。但是很多中乐透的怎样？怕别人知道，怕别人来抢，怕别人来偷，哦、然后呢，事实上，很多时候这些中乐透的人，他们的结局并不是很好。最近看到一个新闻，就是他们啊、就是有一个啊、中了8亿啊、这些啊、的在美国哈、哦，然后呢，最后是怎样，花5年就把所有的这些乐透统统花光了，然后最后孤独就这样子离世了哈。哦，就可以看到，哎，这些都不能够带给我们真正这些物质的一个好像礼物，都没有办法带给我们真正的一个满足哈。事实上，我们最重要的是怎样？我们的大喜的信息是要从天而来，就是我们今天我们所读的经文，从天使啊，他向牧羊人所传报的信息而来。那我们要怎么样去领受来回应呢？我们首先，我们第一个。我们就要来看到，哎，我们看看这个图是，啊，上礼拜牧师用的，我看到了，就赶快把它，弄下来哈。天使怎么样？啊，向牧羊人报佳音，对不对？哇，报一个大喜的信息，哈、哦。牧羊的人是一个很卑微的人，但是呢，哎，为什么可以看到这样子的一个大好信息？因为他们按着他们根刺轮流，很坚守岗位的，不畏寒冷的。在那里啊，来守候的羊群，然后天使向他们显现的时候，我们来看天使报给他们什么样的大喜的信息呢？在第10节，第一个就是我们要来看，我们要认识什么是大喜信息哈，就是主的荣光就照着他们，牧羊人就惧怕，天使对他们说：“不要惧怕，我报给你们大喜的信息是什么？关乎万民的。”什么是关乎万民的？是不管是亚洲、欧洲、美洲，全世界的人都怎样，都有关系的。所以一个大喜信息是跟你有关系的。比如说某某球队，哇，你支持的球队怎么样？哇，总冠军的你会怎样？很兴奋，对不对？哦，我们国家的代表队得冠军的，我们会很兴奋。如果别的国家赢了，对我们来讲是。没有关系的，是与我们有关系的，是跟我们切身是有关系的。第二个呢，是讲到是怎样，我们大喜的信息要合乎我们需要的。比如说，我现在口渴，我需要水，然后你跟我说你要给我一颗钻石，可能现在没有办法解决我的需要，因为我人在沙漠当中，我需要的是怎样，口渴是需要水，哦，就有一个，有一个。很好玩的一个那个毛毛虫的一个故事哈，就在那个虫虫成长日记，就有一个故事说，有一只虫虫怎样掉在泥沼里面，哇，同伴看到说，哇，你这边好臭，我送给你一朵花，你看我闻闻这个花好香啊，哦，这个虫虫会很高兴吗？不会，因为它怎样，现在泥沼当中，然后呢，这个虫虫又来跑来跟他说，哇，这个你不喜欢，那我。我想想看，哇，对了，我带一只条毛巾给你，你看你满脸都是这样污泥哈，我帮你擦擦脸，啊、哦，
这只毛毛虫有没有喜欢？这只虫虫有没有很高兴？也没有很高兴。它怎样？正在泥沼当中，它需要的是怎样？把它给救出来，好，把它给拯救出来。哦，后来这只毛毛说：“你应该把我救出来。”哦，阿嫂怎么样？你怎么不早讲哈？那我们说，我们所需要的是什么？事实上，我们很多时候我们不知道我们需要什么，可能我们需要很多物质上的东西。事实上，神告诉我们说，神让我们说，这是关乎万民的是怎样？我们的救恩。所以，就是今天我们生了救主，就是关系我们得救的一个信息。所以今天天使报将说，关乎每个人的，不仅是犹太人，好，所以专分是给怎样？先是犹太人，后是希利人，都是怎样？都是隐位圣灵，都是从圣灵要得生，都从圣灵要得救。所以不以福音为耻，然后传分给怎么样？所有的人。所以呢，耶稣说，所以神说，神爱世人怎样？把他的独生儿子赐给他们，叫一切怎样信他的人，不管是什么种族、什么肤色的人，都是可以得到这样的一个救恩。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我们的一个需要是真正的需要是怎样，是一个救恩。所以好像重刑犯哦，死刑犯需要的是怎么样，需要一个特赦。所以耶稣说，你的罪怎样赦了、哦、可能我们说我们需要，我们的病需要得到医治，对不对？好、哦、我们好像是哦什么特效药，对不对？好、哦、有什么特效药可以医治我们的病，这是我们常常寻求。哦，有什么特效药？哦，哪个医生啊比较好？可能我们会觉得，哎，我们可以找到这个医生，找到这种药，我们觉得我们一个大学信息。但是呢，我们需要的，我们常常是怎样？世人都怎样？犯了罪，都怎样？都亏缺了神的荣耀。我们都在罪里面，我们都需要的是什么？我们需要的就是救恩，我们需要的是被拯救、被释放。所以也是说，主有的灵告我怎样报告被掳的得释放，被囚的要出监牢，瞎眼看见，瘸的可以行走。这是一个大喜的信息，这是关乎我们自己的，好像一个死刑犯他被特赦的一样，他很高兴。如果阿扁总统他一直盼望马总统能够把他特赦出来，但是他一直还没有办法盼望得到哈。但是我们知道，我们主的话是怎样？是要再给我们平安的。所以在至高之处荣耀怎样归给神，在地上平安归给神所喜悦的人。你要知道，耶稣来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工作是怎样带给我们平安。因为在世上我们真的是有许多的苦难，好，我们需要耶稣的平安，好，我们需要耶稣的同在。就像我们这个礼拜啊，一直在准备大学信息哈。什么是大学信息呢？可能哇，可能就很多丰富的节目啊，啊，我们可以去看，对不对？但是我们要付出啊，我们要表演啊，我们从一到啊四晚上啊，我们都有排练歌剧，然后这中间我们还要怎样？我还要参加，还要主持。啊，这个安息礼拜，昨天又主持一个安息礼拜，啊，那礼拜四又参加一个安息礼拜，好像很多事情，好像我要准备一个大型信息，哎，神就跟我说，哎，你要准备大型信息，但是在世上很多的苦难，很多的劳苦，我们在其中要怎样啊得到释放？我们如果没有先得到这个释放，可能你传讲的是一个空的话语，只是让我们知道，哎，虽然很多的生老病死，很多的结婚，但是也有很多的人在哀伤的时候，要看到是神的安慰要临到这些哀痛的人的身上。所以就可以看到说，我们愿意去付出的时候，看到这些，特别是昨天一个姐妹的妈妈啊，整个一个安息礼拜，看到他们家人大部分都是没有亲，他们就非常的感谢我们，我们是带给他们一个安慰，带给他们一个扶持。好，所以我们真的是看到我们一个大型信息。第一个说一定要怎样跟你有关的，第二个是怎样要满足我们的需要的，第三个就是带给你怎么样
你真的是有平安，好，是有喜乐的。好像在第一次世界大战，哦，常常听过的一个故事，就是英国跟德国他们在打仗，他们在打仗怎么样，两军对峙，然后来到了圣诞节的时候，平安要怎么办吗？要继续打仗吗？因为圣诞节不是要带给人平安的吗？哦，结果就从德军开始，他们就开始说，哎，今天是圣诞夜，我们要怎样，他们开始就哦装饰整个圣诞节，开始怎样，开始唱圣诞的歌，他们用他们的 德语唱圣诞歌，哇，然后呢，哎，听到远远听到哦，哎，对面啊，英军他们也这样唱着他们的啊，圣诞的歌曲，怎么样？两军就怎样啊，越唱好像一应啊，一呼哈，一呼一应这样子哈。然后后来他们这样，哦，还跑向前是怎样交换礼物啊，去拥抱哈，好像哎，在敌人面前我们摆设宴席，好像就可以跟哎我们的敌人就怎样带来一个平安的一个信息。虽然耶稣来是要带给我们怎么样真正与神和好的一个信息，我们跟神哈可以把中间隔断的墙拆毁。这个最好的信息就是神要给我们真正的平安，真正的喜乐，我们可以跟神和好。所以我们再次去看大喜信是什么，他必要成就。所以在今天所读的经文说，牧羊人他们听到这个消息，他们就怎样要往伯利恒去看所成的事，好，看看所成就的是什么。很多时候刚刚说的老板要给你加薪，可能很多很多的因素没有办法实现，对不对？空头支票，对不对？像我们很多政治家我们要比较政治家叫政客，对不对？政客就是很多很多怎样给你空头支票你的要改善经济啊要全部都不用当兵啊等等等，哇，结果哎，听说好像要恢复征兵制了哇，好像八十几年制以后的，好像公安局一场好像还是要当兵，对不对？好像哎，经济有没有好转？经济开了很多支票，然后好像都没有办法实现，好像只给我们一个没有办法实现的一个幻影，对我们来讲都不是一个大好的信息所以大信息就是怎样？是耶和华的热心必成就，就是这在以赛亚书第九章那边讲到，有一婴孩为我们而生，有一子要赐给我们啊，称为奇妙、测试和永在的全能的神、和平的君、永在的父，这些就是指耶稣基督，他来是怎样？神要应验、要成就的，凡相信的就要怎么样？就要去得着。所以呢，耶稣也说：“哎，这今天应验在我们耳中，就是神应许我们的，我们都要去经历。不知道我们今年有没有去经历到神给我们什么样的平安的信息，或是你有什么样的大好信息，还是很多时候我们可以看到我们所盼望的，哎，我们的。”昨天整个一个圣诞节的一个儿童晚会，哇，带给我们怎么样满场客满去年就已经爆满了，去年我已经是在后面在四楼那边拍椅子，所以今年我就特别叫另外一个同工，你先去预备去预备四楼那边椅子，然后人多的话就赶快拍椅子，然后呢，哇，突然间牧师看到哇满场了，然后呢就说好，前面的四五六年级高年级的小朋友怎样到前面来，然后把整个这个管弦乐团的东西往前撤，然后再排小椅子，哇，看到整个好像满了，对不对？我们教会已经坐不下的，我们盼望我们一个大喜的信息是什么？哇，我们开始牧师说的，明年要开始建一个敬拜中心，一个更大的一个敬拜中心，我们可以来怎么样？我们是有盼望的。我们相信神要给我们的应许，就是我们在未来这一年当中，我们就可以来成就。我们相信神所说的必要成就，我们就愿意相信得着的，我们就要得着。很多时候，就像我们从我们供应路搬到福音世界来讲，可能大家有信心的就怎样继续留下来，没有信心他们就走了，他们就没有办法看到。所以我们就是要来怎么样来领受这个大好的信息，不知道这大好信息你是不是要领受呢？所以我们来看一个大好信息，天使
在路加第一章他报给谁？他报给一个祭司，对不对？轮流在在圣殿里面释放的祭司叫什么名字？撒加利亚。说你要一个孩子这位祭司有没有相信？哇，他说怎么可能，他跟他的太太伊丽莎伯都怎样过了生育的年龄的，怎么有可能？然后呢，天使怎么样跟他讲？这事必要怎么样成就，然后呢，只因你怎样，你不信，你要变成怎样哑巴。然后呢，接着天使又跟谁报佳音，报大喜的信息？跟玛利亚，对不对？玛利亚的回应是什么？我是主的使女，情愿神的话成就在我身上。然后他就一个感恩的诗歌，他是一个怎样万代要称为怎样称他为有福的，因为神顾念他的一个卑微。我们是一个很卑微的人，好，我们必须要知道神他顾念我们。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卑微的，就是耶稣基督，他刚刚说的有一个记号在第十二节就是你们看那个婴孩包着布卧在马槽里，那就是记号。我们要领受神的信息，我们必须要是一个谦卑的一个记号，因为耶稣基督他不以与神同等为强夺的，反倒虚己取了什么奴仆的形象，然后将是成为人成为人的形象，而且怎样甘心顺服以至于死，且死在十字架上。看到一个记号，我们说基督教的救恩记号是三个，一个就是怎么样马槽，一个是怎样十字架，不是常常挂在十字架就称为我们的记号或是佩戴经文而它一个空坟墓就是我们救恩的一个记号。我们是不是常常去纪念这个记号？我们身上是不是一个真是愿意谦卑来领受神给我们一个大喜的信息，就是关乎万民的，只是关乎我们自己，关乎全世界每一个人类的，而且是怎样是要应验，是要成就的。我们要相信，因为刚刚说的，在天上在至高荣耀归给在天上在至高之处，荣耀归给神在地上平安归于神所喜悦的人。什么是神所喜悦的人呢？有平安呢？希伯来书说的，人非怎么样有信，就不能够得到怎么样神的喜悦。因为来到神面前来的必要信有神，所以你愿意相信神要给你的礼物吗？好像人要给你礼物，信心好像就是一个怎样把你的手伸出来去承接礼物。所以很多时候神要给你礼物，但是呢你不愿意相信，你不愿意伸手出来拿你就去失落这样一个美好的一个礼物。所以我常常去思想神带给我礼物是什么，你怎么用信心的眼光来去看，来去接受。想到11年前神给我一个圣诞礼物是信者因为我就开始去思想神给我这个礼物很特别。在11年前信者出生，因为他跟他哥哥差了，�我们家老大差了9岁这是思想神的救恩。事实上我们家老大4岁的时候就一直在那边吵着说他有一个弟弟但是呢我们后来检查，事实上我太太是怎样有脑下垂体瘤，是不容易受孕的是中间我们隔了9年。事实上我们来到这边，神给我们一个礼物就是有信者。然后出生的时候事实上他不是那么完整的一个小孩，他还有唇腭裂，他听力上面还有一些问题，但是我们去领受这个神给我们这个恩典的时候，我们就用信心来看，我们用信心来领受的时候，看他现在越来越好。昨天他可以在台上可以敲手钟在儿童表演的时候看到是神的喜悦，神的平安。你要去领受神给你的一个救恩的一个信息，看到是一个成长的喜悦，看到神带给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不同的圣诞的礼物。不知道你有没有收到这样的一件的礼物，你有没有去领受到神今天特别要给你的，因为是报给你们大喜，是关乎万民的，
今天在大卫城里为你们施了一个救主，就是主耶稣基督。你们看见婴孩，抱着布卧在马槽里，这是一个记号，就是一个谦卑的记号。因为马槽是一个怎样？我们出生都会出生在医院啊，但是呢，他出生在什么？在马槽，特别很多孩子也怎样？还要有保温箱可以睡，但是呢，他是有一个冰冷的马槽，但是呢，他这是成为一个怎样？因为他愿意顺服神，以至于使神就把他给抬为至高，万机要跪拜，万国要称颂，耶稣基督基，耶稣基督是我们的主，所以我们要看到说，事实上我们要领受这样子的信息，我们可以看到牧羊人领受了，他就怎样回去欢喜颂赞神，因为他就得到这个救恩，他看到这个救恩，看到西面领受这个救恩，释放他仆人安然回去，看到亚拿女先知亚拿看到这个救恩，结果谁没有接受？希律王，希律王他还在怨恨当中，他还要杀所有的男婴。看到东方的博士也接受了，他就来怎么样？献上黄金、乳药乳香、末药。那我们听到这个大姐信息，我们就用信心来领受，而且愿意去回应。一个大姐信息是什么？大姐信息就是我们要成为一个传扬好信息的人。所以我们可以看到牧羊人他们回去怎样，他们就怎样，就去急忙的寻见玛利亚和约瑟，又有那婴孩卧在马槽里，既然看见就把天使论这孩子的话怎样传开了，凡听见了就诧异羊牧羊之人对他们所说的话。我们也可以看到牧羊人他们就领受了这个大喜的信息，他们去怎样去传报这样一个大喜的信息。然后呢，这一个大信息的信息，我们可以看到以赛亚书第52:7的时候，那报佳音、传平安、报好信、传救恩的，对锡安说：“你的神作王的，这人的脚中登山，这人的脚登山何等的佳美！”然后呢，罗马书10:15那边引用这句话说：“如新创手记报福音、传喜信的人，他们的怎样脚中何等佳美？”所以一个领受信息的，然后要去传扬神的信息，就好像井边的妇人遇到了耶稣，遇到了这位弥赛亚，可以怎样是给他活水喝，是喝了永不渴的，然后呢他怎么样，他就把那个养生的这个罐子就怎样就把它丢了，然后回到城里面去传开这样子的一个好信息。就好像我们昨天真的是发现很多很多很多人来，我们就很感谢神，因为我们只要我们可以去把这个福音给传开。我们看到我们昨天演的七只脚羊，事实上这是我们的一个教会成员，我们还有一些其他彩虹的成员，我们到了很多学校，还有很多的机关很多的场所不管是国税局或者是去启智啊、启聪啊这些学校等等。我们今天还一队去七股七股郭祥那里在那里有演出我们可以看到我们愿意把神的一个福音给传开的时候，看到是满城的人都要因着这个听到这个救恩的信息，我们都要得到一个拯救。所以我们要去思想大神信息是什么，对我们来讲我们必须要去传报。因为保罗说怎样，我们若不传福音就怎样就有祸了这责任也已经交在我们身上，那我们去传呢，就得到一个神给我们一个很大的一个奖赏。所以盼望我们今天来领受这样子的一个福音的盼望是什么？福音的盼望就是我们每个人都可以因着耶稣基督得到这个神给我们最好的礼物，耶稣基督可以有永远的一个救恩的一个生命，而且我们生命可以活得不一样，真的可以每一次去探访很多的地方，就发现他们很多的压力、很多的愁苦、很多的重担。所以昨天还有一个姐妹，她
他从高雄补习班结束之后，带着两个孩子，昨天4点多还来我这里，我们一起来谈。然后他有很多的重担，因为他是一个单亲，然后呢，他有很多的压力，很多的负债，这个要还贷款的一个压力。但是呢，再一次去跟他，说劳苦当中可以到主这里来，主要可以让我们可以得到安息。再次为他祷告，因为他们在29号，他们两个国中生的孩子双胞胎也要受洗，然后他妈妈也要受洗，看到神给他们一个喜乐，就是他们有平安的确据，神与他们同在。可能还有很多的压力在，但是呢，可以把压力可以来卸给神。所以我们再去思想这大喜的心情，是耶稣他所要传给我们的。可能对我们教会来讲，可能很多很多的在圣诞节很多很多的侍奉，但是呢，我们要觉得我们是感谢神，使我们不管是从点灯到现在，很多很多的上个礼拜我们还要去河边的一个音乐会，还有我们还要去之前还去文学馆，还去很多单位。我们上个礼拜我们今天有歌剧，明天有歌剧，然后呢，在礼拜二我们还要去星光三月的一个新的一个地方来演出，还有礼拜三还要在大润发。我们有很多我们是很忙，但是呢，我们可以来有这个对跟福音有，我们是有份于这个福音的，因为我们可以把这个神的救恩，神的救恩来传开来。我觉得这是神给我们一个恩典。我们看今天的一个挑战，就是你有没有去接待耶稣？你有没有被把领受这个大好的喜讯？凡接待的是就是信他名的人，他赐给我们权柄做神的儿女。这是一个大好信，就是凡每一个愿意接受耶稣的人，你就怎样去有这个恩典，有这个权柄，怎么样成为神的儿女。如果圣经告诉我们说信耶稣的有永生，不信的人怎样，刚刚说你如果不相信的怎么样，罪已经定了，我们仍然是在罪里面。如果耶稣没有来，我们每一个人都还在罪恶的里面。我们需要做的是怎样，刚刚所说的要去传福音报福音传喜信的人，这人的脚中是何等的这个佳美。求神的灵再次帮助我们能够成为一个报福音传喜信的人，让我们真的是在我们所行的我们所做的每一个事上都看到是神的喜乐，神的平安充满在我们每一个人的身上。我们一起来祷告，求主的灵再次来帮助我们看到这个大喜信息是关乎我们的，这大喜信息是合乎我们需要的，这是我们的救恩。这大喜的信息不是一个空头支票，而是一个必然要应验必然要成就的，好不好？我们可以跟神来祷告。你今年你要跟神祷告，就是神照着他的应许，照着他的话语要成就在我们每一个人的身上，要看到神的喜乐，神的平安就充满在我们当中。我们一起来祷告。是的，主，我们都需要你的救恩，我们都要看到这大喜的信息是要给全世界每一个人的，是合乎我们需要的，而且是要带给我们平安喜乐的，而且这个大喜信息是必定要应验必定要成就的。求主的灵在成就你的旨意，你的应许在我们每一位弟兄姊妹的身上，在今年你就要赐给他们一个圣诞节的一个礼物，从神而来的救恩，从神而来的平安跟喜乐，带给我们每一个人是有盼望的，帮助我们每一位。我们真的是不是每一年只是形式上过一个圣诞节，只是在你欢庆庆祝而已，而是能够来领受主的救恩，能够回应主的救恩，能够去传扬这福音的好消息，成为神所要使用的。求神的灵再次引导我们，看到神来使用我们教会，让我们教会成为这世代的光，能够光照更多的地方，能够看到神的国度的降临的喜乐，看到神的救恩就临到每一位愿意相信的人身上。我们成为一个传报福音的
美好信息的人，成为一个脚中就像天使一样去到处去传报神你的佳音一样。感谢你，你要使用我们。感谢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我们今天我们一个回应，就是我们要成为耶稣基督的精兵，成为一个传福音报好信息的精兵。我们请罗果斯跟所有的栏目者来唱。唱歌，我觉得神国很有盼望，我们再给他们一个掌声好不好？好，我们感恩祷告，请邱淑慧姐妹。好，弟兄姐妹，我们一起低头祷告。亲爱的主耶稣，我们感谢你，你为我们而生，也为了爱我们而死，你在三天后复活，成为我们永恒的盼望。主啊，你的救恩的记号要让我们再次的思想，并且借由今天牧者的口来提醒我们，这大喜的信息不单只是从世界而来的，乃是从天而来，你所白白赏赐给我们的那美好的平安也喜乐与盼望。主啊，我们这样子在这每年的十二月份，我们要更加的来思想，更加来感恩你所为我们所牺牲的所做的那奇妙的作为。主，我们也真的是要将我们从你得着的，要来成为别人的祝福，成为别人的帮助在这天气寒冷的时候，我们要更加的来帮助那更多缺乏的人，尤其是他们身心灵缺乏的人，我们要带领他们来认识你，因为唯有你才是我们世界的光，才是我们永恒的盼望。主啊，我们也为我们教会在每一年这个时候有许多各样的服事、各样的活动，也求主你真的是预备在这当中这些尽心尽力来服事的弟兄姐妹们，求主你真的保守他们的体力，保守他们的健康，也保守他们的喜乐并且在今天晚上还有今天晚上和明天晚上两场的歌剧，也求主你也保守，让更多的人能够来参与在这其中，让我们知道我们当年我们是怎么样从罪恶中来被你救拔出来，让你来带领我们走出这些捆绑。求主你真的是亲自来带领，也让我们来成为更多人美好的见证。今天的奉献也
求主你成为你的悦纳。感谢主，我们这样祷告是奉主耶稣的圣名求。颂咏圣歌二十八首，听到琴声，请弟兄姐妹起立。颂咏后，请高牧师祝祷。做一个报好消息的人，那求主帮助我们真实的活在好消息里面，好让我们生命里面是一个活生生的见证，让在圣诞节的时节里面所传达的信息，我们在各处所经过的各样的一个舞台都成为生命的舞台。人生就像这一台戏一样，但是我们相信这台戏我们要演得很精彩，在天使跟世人观看的时候，他们知道这是有神同在的一台戏，我们将会是很不一样的。求主你保守，让我们所报的好消息在各处都能够开花结果，很多人要在这个地方当中把荣耀归给神，这是我们的感恩。愿我主耶稣基督恩惠、上帝的慈爱并圣灵的感动现在临到我们弟兄姐妹身上，让我们所得着的这样的一个福分还有医治跟生命的管理，让我们向着标杆直跑的每一天都有弥赛亚在我们生命里面所带给我们看见大光的一个日子，让我们每天向着这样的一个道路来走的时候，都能够传递，都能够祝福这我们所经过这地的每一个地方。谢谢你，愿你恩惠慈爱随着我们每一个人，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门。